准时啊！你这时间掌握的也刚好啊，来了就可以吃了。走吧。要不然我还是把鞋换了吧，不然我有负罪感。不用了。开始吧。我还是先洗个手吧。洗手间在哪儿？哦，那个房间就是。多喝一点。文白哥，我能请你帮个忙吗？你说。以后看球能在我那儿吗？为什么？我这儿哪里不好？不是，你这儿挺好的，就是有点影响我发挥。好，听你的。够意思。那好，你干了，我随意。好。请问你看球一直这么热闹吗？那倒也没有，主要啊就是想让你过来接接地气。自己看。你喝啤酒吗？我基本上不喝。你常喝？倒是也没有，看球的时候啊，基本上都会喝。啤酒也只有啤酒，才是球迷文化的一部分，不管什么球。好，我喝。Jackie shaking his head last time up. He got punched out on a high breakable out of the zone. 请问你每次看球都一声不吭？你怎么知道？猜的。问题是，你一声不吭看什么球啊？我一直都是这么看的啊。你这就失去了看球的意义，就相当于白看了。那什么才是看球的意义啊？对于我们凡夫俗子来说啊，看一场自己喜欢的球赛，就相当于给自己一次重新做人的机会。你要喊，要痛快的喊，要把自己倒空，释放涤荡。涤荡这个词儿赢了，但是在这里涤荡是不是不太合适啊？会吵到别人吗？放心吧，所有的人都下班了。来吧，让我带你真正的看一场球赛。好。Boston right right Boston right Boston right 导演是 Boston Boston right right Boston right 往后往上球球 Boston right right Boston right 往后往上球球哎，李师傅，你也喜欢棒球吗？我来凑个热闹。没事儿，一样喝酒撸串。来，我这个不行。啊好。来，谢谢。哎，你们接着看，接着看，您随意啊。哎，继续啊，来。Boston，来。
这就是我妈妈。阿姨很漂亮。可是她一直让我叫她姐姐。那我也叫她姐姐。你就不想问问为什么吗？你不说，我就不问。好，那我就不说了。青青子衿，青青子衿。那以后我们一起照顾她吧。龙大哥，今天。这可是你说的，你也都看到了，真要照顾起来，你可不后悔。当然不会。我妈妈走了走，我把她当成妈妈就行了。好，好。喂。啊。行，那晚点定时间和地点。拜拜。是金玲啊。明天周末他约我一起去找核建设。有下落了。目前还没有具体下落，有一个不到20人的名单，明天去排查。我明天值班。你忙你的，人太多，在吓着别人。对了，你为什么叫金陵10分虫啊？你就不怕他知道了吃了你啊？这是秘密。你喜欢他？我也喜欢，很早之前就喜欢，我早就知道了。只不过我一直没有正面的向金陵表白过，也没有告诉过你。我要公开的追求金陵，就是说，我现在会和你公平竞争的追求她，我们在同一起跑线上，由金陵来决定最终和谁在一起。其实我一直都挺纠结的，不过现在好了，谢谢你能这么坦诚。昨天看球时你教给我的呀，要重新做人。谢了。怎么？不好看吗？没有，就是有点不习惯。习惯是慢慢养成的，凑合着看吧。好看，穿警服也好看。小孩子不要学得油嘴滑舌的。哦，好。我们第一站去哪儿啊？鲍家街44号，就在那边。走吧。是那儿吗？对，哦，好喝吧？嗯。怎么，现在就开始患得患失啦？既然要追寻真相，就不能惧怕真相，对吗？
找我有事吗？啊，没什么事儿。没什么事儿，麻烦你先出去，我和文医生有事要谈。啊，不是，我没轰你，你倒轰上我了。这是医院，我是医生。医生怎么了？医院是不是病人优先？你敢说不是？你这人什么毛病？怎么回事啊？谢医生，谢医生，病人说的对，你先回避一下吧。你接着说。您时间宝贵，我呢就简短截说。我有一笔赌债，想麻烦你替我还了。还了你就走是吧？你先还，还了你就知道了。多少钱？不多，15万。你是不是抢钱啊？我要是能抢钱，我还来找你。你先走吧，过2天我给你答复。过2天，我怕我继续收钱，到时候就不止这个数了。我说了，你先走。好，好，好，我先走，我先走啊！您不着急，慢慢想，想明白了通知我。OK？ 请坐。怎么称呼啊？我叫何建设。你叫什么？我叫何建设呀。你怎么叫这个名字啊？爹妈起的，没办法呀。哦，对不起，对不起啊。哎，您当然可以叫这个名字。那个，您稍等我一下，我去一下洗手间。你去。我还以为你们是民政局的人呢，这么些年啊，你们啊是头一个来找他的人。这么多年了，吃我的喝我的，我一把屎一把尿的伺候他，结果呢，费力不讨好，还说我惦记他那破房子，我用得着惦记吗我？他没儿没女没老伴儿，就我这么一个侄女儿，一笔写不出2个合字来，他能把房子给谁？他不给我给谁？你们说啊？他应该不是我们找的人啊。走吧。谢谢你啊，这个给你，谢谢。谢谢啊。回去啊，告诉你们民政局的领导，这房子啊我暂定了，谁来也没有用。这个何建设啊，刚走。前天火化的，食道癌。不过你们找的这个人肯定不是他。10几年前啊，他在新疆摘棉花来，前年刚回来，这对不上号啊。谢谢你。这个摘棉花真不是人干的活，太辛苦了。请坐。怎么称呼啊？我叫何建设。哪儿不舒服啊？浑身上下脑袋疼。别着急，慢慢说。就是脑袋疼，疼死我了。我怀疑是不是得脑瘤了。哪那么容易得脑瘤啊？疼多久了？一直疼，都好几年了。恶心吗？有时候恶心，一阵阵的。饭量怎么样？倒是不耽误吃，也不耽误喝。半年之内你的体重有没有明显的变化？
比方说突然从很胖一下瘦下来了。那倒没有，我天生就是竹竿体型，是随着我们家老爷子。过来。我看你没什么大问题，应该不是脑瘤。你最近是不是总熬夜啊，或者是失眠、压力大？这个总上夜班，上夜班。那就对了。这样吧，我给你开一些安神醒脑的药，你拿回去之后按剂量吃啊。吃完之后，然后再过来找我复查。这么就完了？嗯。就这么几句话就把我打发了？您呐，要是不放心，也可以做个脑 CT。有保险吗？你看我像有保险的样子吗？所以啊，您要是真不放心，那就去做一个。拍个脑 CT 多少钱？1000多吧。多少？你们抢钱啊！我一个月才多少钱工资啊？所以，我觉得您没多大问题。您啊，先回去再好好休息休息，实在不行再过来找我。你们还是不是社会主义医院啊？赚那么多黑心钱，你们亏心不亏心啊？还讲不讲为人民服务？还有没有我们这些穷苦人的活路了？这要搁我年轻的时候，我早就把你们医院给砸了。什么玩意儿？喂，我是文慧的家属。好，我下班之后就过去。以后这种事情，微信通知我就可以了，好吗？你叫文白对吧？对啊。文慧是你什么人？是我姐姐。这么说就对了。什么意思啊？文慧从前是不是当主持人？你是谁？说是你姐，其实是你妈，对不对？老天有眼，老天有眼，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得来全不费功夫。你到底是谁？我医生这么优秀，一定不会忘记16年前太平桥小区那个坠楼的女人吧？你管我后半辈子到死，我替你保守这个秘密到死，这买卖不亏本。文白，这儿。我都给你打好了，都是你最爱吃的。谢谢，我端回去吃吧。哎，已经有点凉了，再端回去就更凉了。你就在这儿吃吧。要端回去也行，我帮你端。那别麻烦了，还是在这吃吧。我多说几句，你别不爱听啊。没事，你说吧。你的那个法医，我看到他和那个研究虫子的走得很近。你说的是景天吧？我知道。你知道他们走得很近啊？嗯。景天喜欢经理吗？那你怎么办？我跟景天公平竞争啊。我也要开始正式追求经理了。原来你之前那个嘘寒问暖、鞍前马后的不叫追求啊？是啊，我还没有正式向他表白过呢。我今天看到他们俩在一起的状态了。以我的经验，我觉得经理喜欢景天，你没戏。这还没开始呢，你怎么知道我没戏啊？哦，你那个病人挺嚣张的，冲我耍态度。对不起啊。哦，没事儿。他什么人啊？
就是一个普通的病人，你别跟他一般见识。我吃好了啊，饭钱我微信转给你。谢了。还有8个，明天一天跑完了。你说我们像不像每天早上带着装满希望的20个气球，然后一会儿戳破一个，一会儿戳破一个，等全都戳破了，就乖乖回家了。有心魔了。我问你啊，你在不知道所谓的真相之前，你过得好还是不好？好。对啊，虽然你失去了父母，可是你还有外婆跟徐叔叔爱你啊。你还保有单纯和快乐，你没有生活在愁云惨雾当中，也没有怨天尤人，这多好呀！你为什么那么在意所谓的真相呢？可是我现在真的很想知道我妈妈是怎么死的，越来越想知道。我理解，我希望你顺其自然就好。你想啊，也许明天就知道答案了，也许不能，也许根本就没有真正的答案。有真相自然好，但是没有，你也要坦然接受。你觉得呢，年轻人？景天，如果真相反而让你不再单纯，不再快乐了，那我宁愿不陪你去寻找真相。知道了。好了，这个先放我这儿，我先撤了啊！明天老地方不见不散。哎，等一下，要不我晚上请你吃个饭吧？省了，这都跑1天了，我要回去好好放松一下。明天还有1天呢，你找你的文白哥吧。阿姨的情况一直都这样吗？1年里面有1、2次发作的比较严重，不过大体都还挺正常的。那就很好了。只要她还在这儿，就比什么都好。你说的对。啊，对了，你和金陵查的怎么样了？大概还有7、8个地址吧，明天跑完1天就差不多了。不过金陵说的对，明天跑完，不管有没有所谓的真相，都到此为止了。因为，就算找到了，我妈妈也已经不在了。况且如果她健在的话，也一定希望我可以简单快乐的生活。这么多年，我也做到了。说得好，过去的都让它过去吧。来。再说了，这不是还有阿姨吗？以后我就把她当妈妈相见了。我相信他会喜欢你的。
我们什么时候去打一场棒球啊？光说的热闹了，还没有下场切磋过呢。没问题啊，要不然下周，只要你有时间，我随时奉陪。等我通知。师兄，晚上照顾一下3号床的病人。好。哎，谢医生，那吃吃。减肥嘛。关东煮、萝卜海带。那还行。你今天值班吗？哎，文医生今天有多少病人？大概有30个左右。那你帮我看看那个2065号叫什么？什么情况？等着。叫何建设，不过没有诊断书，也没有开方子，估计是没有什么大事儿。何建设？还挺逗。今天2066也叫何建设，何建设扎堆儿了。我看看。来，你看。今天不叫姐姐，叫妈妈。今天听爸爸的。来，再来一次。妈妈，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永远年轻美丽。祝你永远年轻美丽。我爱你。何建设，何建设，你好，请问您是何建设吗？是。不好意思，请问您的胳膊？哦，这个是在老站前线被扎断的。哦，那这是哪一年的事儿？您不知道？哦，也对，可能那个时候还没有你们呢。84年。你们是民政局的？我们不是，我们可能找错人了，耽误您时间了，不好意思。这个是送给您的小小心意。谢谢谢谢。你们那仗啊，现在的年轻人都不记得喽。下面往哪儿走啊？那边吧，我看一下。
喂，刘志。川尔摩斯跟你在一起吧？对啊，在一起呢。啊，那你把电话给他。那你怎么不直接找他呀？哎呀，走个程序嘛，程序啊。刘志，找你的。喂，刘志。今天有个小问题。我们之前都是在本市固定人口里寻找核建设，我今天忽然想起来，还有一部分虽然是本市户口，但是是流动出去的人口。我在这部分人里查了一下，找到了一个貌似符合条件的核建设。是什么样的？这人很久之前在市电台工作，后来被开除，然后就一直没有正式工作，还离开过本市一段时间，最近几年才回来的，一直在申请低保。那有地址吗？有，我马上把地址给你发过去啊。好，谢谢。刘志说又找到了一个貌似符合条件的核建设，一会儿就把地址发过来。真的？太好了。哎，是在老城区啊，那边都应该拆得差不多了，不然死马当活马医吧。我们先把剩下的排查完吧。这边。好。这挺光明正大的事儿，怎么就弄得偷偷摸摸了？1、2、3、4、5，嘿嘿，还真是5个。要不要再数一遍？不用不用。好了，你什么时候离开？什么？我说你什么时候离开这个城市？唉，让你早点把钱给我，你不给我。这几天，我果然又输了一大笔钱，连同这15万，要是不全还上，那些庄家肯定不让我走。我听听，你又输了多少？也不多，10万块钱。你可以走了。你确定？我可真走了。我每个月给你3000块钱，连续给了你3年。我说过我会一直管到你死，你还想让我怎么样？那是你应该给的，不是你妈啊，不是你姐应该给的。要不是她陷害我，我就不会被开除，我就不会流落到到处打零工的地步。我现在没儿没女，没医保没社保，更别说退休工资了。别的我这年纪的人，打麻将的打麻将，跳广场舞的跳广场舞，只有我还要弯腰决定的干活糊口。我这辈子都是被你姐给毁了。你一个月给我3000，给3年你就委屈了？我跟你说差远了，跟你姐欠我的差远了。我告诉你，我被开除有20多年了，我至少再活20年，这加起来起码就是50年。你才给了我3年，3年，差远了。那是你自己嗜赌成性，自作孽不可活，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那你干嘛一个月给我3000，给3年啊？3年前你可不是这么牛哄哄的。32、30。在这儿呢，17号。你好，有人吗？有人吗？有人吗？好像没人哎。喂，李教授。今晚吗？啊，没问题。行，那我这回去收拾一下。好，咱们走吧。教授让我跟他出差，今天晚上9点45的动车。今天晚上？对。明天上午开个会，中午应该就能回来。哦，那你明天自己过来吧。明天周一我不能陪你了。行，
你都陪了我2天了，所以我决定送你一盒巧克力，压箱底儿的。压箱底儿的，快过期的吧？没有，还有2个多月呢。切，那你自己留着慢慢压吧。山水有相逢，相见必有期。当初你姐陷害我的时候，怎么也不会想到有一天她儿子会落在我手里吧？这不是报应是什么啊？我要你的钱，那是给你机会赎你姐的罪过，赎你自己的罪过。你应该感谢我还来不及，还敢跟我吹胡子瞪眼。我说了，我可以一直管到你死。你在这个城市没有儿没有女，你去哪儿生活不一样吗？这事儿啊，我还真想了。文医生为什么这么着急，突然让我离开这儿呢？是不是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目的？我是没儿没女，可我打心眼里不愿意离开这儿，故土难离啊。再说了，我看不见你，我这心里也不踏实。不过如果文医生出的价码够高，让我到哪儿都能衣食无忧，我也不是不能离开。我听听，多少价码算高？至少100万吧。穷疯了，我上哪儿给你弄100万去啊？这就已经15个，再来上个6、7个口袋，这不就齐活了？你这么年轻的医生啊，辅仁医院的一把刀，这点钱还不是毛毛雨？再说，一条人命啊，我要100万，高吗？行了，这15万我收下了，剩下的85万你尽快，什么时候钱齐了，咱们接着往下谈。拜拜，啊！谢了。